嗨，大家好，歡迎回到我的廚房，我是 Kirsten 爸媽。有個朋友跟我說啊，他每次只要說到初一15要吃素，或者是偶爾想搞個無肉日健康一下，他的家那個無肉不歡的先生或者小孩一聽到吃素臉就垮了，然後就抱怨的說，哎呀，吃素吃來吃去不就是燙青菜炒香菇煎一塊豆腐吃而已，吃完半小時肚子又餓啊，超級無聊啦。錯，大錯特錯！今天我要來拯救你們家的餐桌，教你們做出不一樣的素食料理。我要端出一道素食圈號稱料理黑科技的神級菜色——鄉村海苔醬燒素魚排。這道菜到底有多神？裡面呢連半點魚肉都沒有哦，甚至不能吃蔥蒜的朋友也可以大口吃。最厲害的是，我們只要用菜市場買回來不到50塊錢的2樣平民食材。超級便宜的，不用在那邊揉麵團，不用搞什麼複雜的加工，只要短短10分鐘就可以上桌。這道鄉村海苔醬燒素魚排，只要一端上桌啊，絕對是會秒殺的。因為呢，它是白飯的殺手，連你家最挑食的小孩啊，都會要求你啊再煮一次。你想知道這個素食料理黑科技到底是什麼神仙組合嗎？準備好了嗎？我們一起來備料。我們今天的主要食材就是這個生豆包，大概準備4片。我今天有多買一些，可以放在冷凍保存。注意哦，你要去菜市場買的時候呢，一定要跟老闆說我要買沒有炸過的軟的那一種生豆包。像我這種就是軟的生豆包，沒有炸過的。我跟你們說，生豆包真的是素食界的偉大發明。以前人在煮豆漿的時候啊，表面不是會凝結一層薄薄的豆皮嗎？把那個挑起來疊起來呢，就是生豆包了。今天我們要把這4片生豆包完全的攤開，變成一大片的長方形。它在我們這道菜裡面的任務就是要模仿魚肉那種一絲一絲、一片一片的纖維感。你看它這個皺褶的紋路啊，等一下吸滿醬汁的時候，絕對就是大爆汁。還有我們的第2個主要食材就是這個大片的壽司，它是沒有調味的，準備大概2片。如果是小片一點的話，你們就再看要準備幾片去蒸桌。這種海苔不要買那種當成零食吃的哦，上面已經有鹽巴跟油那一種，要買原味的，沒有調味的。為什麼要加海苔呢？因為海苔紫菜本身是來自大海的味道，天然的氨基酸。今天呢，我要把它夾在這個豆包裡面，它就是我們這塊素魚排的魚皮，還負責提供滿滿的海鮮味，這就是偷吃步啦。現在我要來分享這個結構黑科技了。首先就是要把我們的這個豆包攤開平鋪，輕輕的給它攤開。接着撇步來咯，手指要沾點飲用水，在豆包表面稍微輕拍，讓它有一層水在上面，因為我們要像塗膠水一樣。這個海苔呢，就按照豆包的大小剪成一半，接着霸氣的把海苔粘上去。之前我有分享過，直接這樣子我就拿去煎、拿去炸了。那這一次做點不一樣的。再來一層，我們要疊上一層豆包，所以在海苔的表面上，我們再輕輕的塗上一層水，然後我們要再疊上一層豆包，給它攤開來，再壓上去。我們要像折棉被一樣，把它折成一個長方形的厚塊。壓一壓之後，多餘的這裡給它朝上粘起來。你們看這側面是不是有豆包、海苔、豆包交錯？這就是等一下那個千層的魚肉感。這就是今天這道料理的秘密武器。做好了這一片，先給它放在旁邊備用。再來做一片。看到這裡，想問大家，你們平常在家都會怎麼料理生豆包呢？是直接炒高麗菜，還是煮火鍋，還是有其他的料理方式？在底下留言告訴我，或者是加入我的LINE社群巴拉媽聊素食，裡面可以一起交流素食料理，來跟大家一起分享有什麼創意的吃法。其實豆包表面上有一層濕濕的感覺了，但是可以再加一些水，讓它增加濕度。這裡要壓，這樣因為這樣子呢，海苔才可以吸收到水分。再塗一層豆包，撕開後疊上來，又做好一片了。
其實我很喜歡用豆包做素魚，因為它很快速，直接粘上海苔就可以了，然後又很好吃，很營養。來拿去煎。現在來調靈魂醬汁，2湯匙醬油，糖1茶匙，蘋果醇半湯匙。如果沒有蘋果醇，可以用烏醋代替。這個是香椿醬，就是這個靈魂醬汁的重頭戲。不能吃蔥蒜的5星朋友，這個香椿醬就是我們的救星。我們今天只要取這樣1小匙。你們知道香椿醬是什麼嗎？它其實是一種樹的嫩葉，被譽為樹上的蔥蒜。它的味道極度的濃郁，帶有一種深層的植物醇香。在我們這道黑科技裡，它能完美的蓋過豆皮原本的那一種生豆味，創造出那種你在熱炒店吃到的紅燒魚，或者是日式居酒屋吃到的蒲燒素鰻魚厚重的底味。就是它的味道很獨特的，沒有它這道菜就沒有了靈魂。把它攪拌均勻，可以放在旁邊備用。鍋內放入適量的油，現在我們要等鍋子的油熱一點，把這個豆包海苔下鍋。放下去的時候，先不要翻動，讓它稍微煎一下。你們注意聽聽看這種吱吱作響的聲音。我每次做菜都覺得這時候超療癒的。這時候啊，Pebble 2來咯，拿起你們的鍋鏟，輕輕的在豆包上面壓一壓。為什麼要壓呢？因為我們要讓裡面的空氣跑出來，讓豆包跟海苔緊緊的粘在一起。而且剛剛有反折的，我是朝下反折進去的那個多餘出來的豆包，給它朝下，給它壓一壓，粘在一起。這樣子煎出來，表面才會是金黃酥脆的。等下定型一點再來翻動。豆包現在可以來翻面了。哇，你們看這顏色好漂亮哦！兩面都給它煎成微酥。剛剛反折過來的這邊豆包的部分，它已經粘在一起了，所以這裡反折的部分一定要先煎。兩面都煎成金黃色了，先給它關火取出。豆包取出來了，放在旁邊備用。剛剛調的靈魂醬汁放進來，加入半碗的水，把醬汁炒一炒，讓它大滾，讓香椿醬激發出香氣。再把我們的豆包放回到鍋子裡。現在蓋上鍋蓋，開中小火燜煮個2分鐘，讓豆包這個海綿體把香椿醬汁吸得飽飽的。不要走開哦，最後的收汁才是這道菜的魔法瞬間哦。時間到了，哇，好香啊！醬汁都快要收乾了。其實這味道真的不誇張，很香，都是香椿滿滿的香味，整個廚房都是這種香椿香味。來，最後的 Pebble 3就是起鍋前我們要滴入一點點的蘋果醇。如果沒有蘋果醇的朋友，就用烏醋。想要讓它有一點酸酸的味道，這個蘋果醇或是烏醋不要太早放，太早放的話，酸味就會揮發掉了。起鍋前才放，這個蘋果醇的清香就會把整個紅燒醬汁層次拉高，非常有那種糖醋魚、紅燒魚的錯覺。哇，滿滿的汁都被這個豆包的海綿體吸收掉了，可以關火起鍋哦。最療癒的試吃時刻到了，但是這個你們可以剪一下，剪成長條形的，或者是剪成正方形的。來吃吃看這一條是什麼味道，還有海苔在裡面。好香哦，有海苔的鮮味。剛剛收汁的時候，那個味道已經香到我一直吞口水，好想趕快試吃了。你們看在橫切面啊，這個紋理，這個厚度薄薄的，這樣是不是跟真的帶皮的紅燒魚一模一樣？只是它的皮在裡面，而且那個濃稠的醬汁整個掛在上面，鹹鹹香香，然後香椿的味道一直跑出來，很好吃。這畫面真的很邪惡。我不誇張哦，這個真的很好吃，然後煎的焦香的豆包真的鮮鮮香香，香椿味道一直撲鼻。我跟你們形容一下那個口感，
我們的牙齒一咬下去，第一個瞬間是那個西馬紅燒醬汁的軟嫩豆皮，直接在嘴巴裡面爆漿出來，很 juicy。而且呢，我們就是一層一层折起來嘛，它吃起來就是有一種嚼勁。最厲害的是那個味道，海苔那個大海的鮮味，一邊咬你就可以一邊感覺到嘴巴裡面一直竄出很香的味道，完美代替了海鮮的味道。然後那個靈魂啊，香椿醬，平常怕香椿味道太重，覺得有一股草味的人呢，你完全不用擔心，因為香椿醬跟醬油呢，它就融合一起，還有那個糖啊，一起熬煮過後呢，它整個轉化成的就是一種極度深沉醇厚的底味。吃起來超級像日式居酒屋裡面那種炭烤的蒲燒素鰻魚，或者是阿嬤煮出來那種重口味的紅燒魚。還有啊，起鍋前我們點了一點點的蘋果醇，真的是畫龍點睛，因為它帶有一點點微微酸酸的、香香的，整個油膩感都解掉了，直接留下一點甘甜的味道在嘴巴裡面。我跟你們保證，今天這盤端上桌，大人小孩長輩都一定会喜歡。這一道沒有五辛哦，沒有複雜的添加物，只有幾樣調味料而已，只要生豆包還有海苔，10分鐘你就可以煮出來端上桌，而且又很下飯，變出一道米其林等級的素食黑科技。今天晚上不用想了，馬上衝去菜市場買生豆包吧。做這個你一定會成功，成功的話記得在底下留言哦，還要加入我的賴社群，一起聊有關素食家常菜的料理。如果喜歡今天的影片，記得分享、按讚、加訂閱，還按讚追蹤粉絲頁和 IG。我是大瑞，李健，拜拜。